花莲县110年各乡镇市基层村里领长座谈会，29号中午在新城国中活动中心举行，邀集了新城乡长何立台、秀林乡长王玫瑰、乡民代表，还有村领长们提出建言。县长徐正伟和县府各局处首长都出席，听取基层民意，内容也向乡亲来宣导各局处的政令，更针对里长关切的公共议题做出了详实答应。县长徐正伟表示，感谢第一线秀林乡公所、新城乡公所地方首长和基层人员、村长、领长以及民意代表们对地方乡亲无怨无悔的付出以及关怀，让各行各业乡亲能够在行政体系全方位的服务之下，并且提起花莲县进步与繁荣，有赖于在以基层的村里领长共同来全力以赴，功不可没。同时，也是县政政策宣导以及执行的重要推手。我想县乡一起县乡合作，是我们新城乡跟秀林乡以及花莲县政府共同为花莲县的北大门共同来努力，共同来支持我们花莲县的县政府以及各位里长的支持，我们新秀两乡的各位的乡政府都会在第一时间协助乡镇每一件事情的一个进度，所以在这里做不到的地方，我们还要再继续努力。打造幸福的乡镇不容易，一定要大家一起来团结，凝聚大家的力量，一起往前努力，我们才有机会。今年我们推动了全国没有的，就是65岁中低收入户免费注射带状疱疹疫苗，一剂6000块。我们要不要谢谢我们的议员的支持，好不好？第二个，农业农产品的保险的部分，这个部分原来花莲县政府补助是5%，而今年提高到10%，希望我们的农作物得到最好的保障。这个部分要不要给我们农业处还有我们整个县府团队掌声一下，好不好？谢谢农业处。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会透过这个所有的农会下乡跟我们所有的农友来做宣导。基层座谈会当中，议题聚焦道路、桥梁建设等相关议题。县长徐正伟也属于了解之后，立即指示相关局处针对提案列表整理，并且尽速完成会刊，或是提报中央相关单位协助提供解决方案。记者邱文贤报道。